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赖老皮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本期视频报的这张显卡是来自于七彩虹家的2060战斧。接下来跟随皮哥镜头，咱们一起给这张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皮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这张显卡的成色能恢复到一个多少新。兄弟们，本期视频这张显卡，它的成色跟刚从土里面挖出来，真的是没有任何区别。风扇上面、外壳上面，包括散热器，还有这个 PCB 板上面，本期视频咱们要好好的给它清理一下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用了点时间，已经把本期视频这张显卡给清理出来了。接下来咱们给这张显卡更换高速的进气轴承以及这个全新的卡簧。单轴承的这个风扇咱们已经说过了，这个后边必须要注入一下这个润滑脂啊，就是卡簧这里。这个注入润滑脂呢，它不是说注入到轴承里面了，而是卡簧与这个后边连接的地方。接下来呢，咱们就继续整备。
由于之前的这个挡片生锈腐蚀的比较严重，咱们直接给这位粉丝兄弟换一个全新的挡片上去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7彩虹的2060 Super， 经过皮革的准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跑测试。风扇咱们换的是高速的金属轴承啊，非常的安静。烤机现在来到了11分钟，最高温度是67度，热点温度78%，压力测通过率98.8%。这张显卡呢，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准备保养完成之后，进入保套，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。这张显卡搞完之后，层次还是非常的新。它这个标签啊是没办法给它搞的，你这风扇它不是晃动，是它因为它这个标签的问题。然后这个后背板的这个标签呢，咱们也是还原了。显卡准备保养就到皮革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